六丈光牢，你也是君皇山的人？你们一直奉命追杀于我，难道连追杀的人是谁都不知道？君皇山做事只认军令，既然上了赤色君皇令，就得死。赤色君皇令，我知道，你是奉海天阔之命追杀于我，他一定告诉你说我是君皇山的敌人，可事实上他才是，他杀了我全家，还篡夺大将军之位。 那你是？我乃郡黄山大将军海正之子，海云帆，二皇子。二殿下。 你又何必一定要逼我现身、啊？徐长老，怪不得刚才那十盏遮天挪移术，把我送到这儿来。徐长老，您是看着我长大的，是我最亲近的长辈，我父亲最信赖的手下，您怎么能……您怎么能也相信那个奸贼呢？我对君皇山一片忠诚，可昭天下。 彼时疼爱殿下是为了君黄山，此时追杀殿下也是为了君黄山。恕我难以据实以告，殿下，上路吧。 想杀我的灵虫也没有经过我同意。你怎么跟过来了？比划嘛，双生联动，另一方在哪儿都能感应得到。早知道你们要来，刚才朱行对天上挥的剑气就是你们的信号吧？跟过来又怎么样？就凭你一个断体期的还想阻止我？王兄，他是君皇山长老，要杀我们易如反掌。杀我们是容易。 杀我的召唤兽，那可就难了。其实我到这儿的秘密任务就是来偷东西，遇到了困难，我师傅怎么可能不帮我解决？啊，你先别动手啊，我师傅马上出现，出现打死你！师、嗯、傅，小鹿儿，你可以啊，两天不到就找到朱果了，哪儿呢？ 我、哦、不像啊！咦，先生你哪位啊？哪个方的弟子啊？长得那么着急，看到长老还不问好？喂、哎<呀>啊！哦哦哦哦哦哦哦！小哥你从哪儿招来的？最起码是金丹级别啊！什么东西？犀牛怪还是野猪精啊？不像啊！这，瞧他脸方，身子也方的。 我知道了，肯定是哪里来的麻将成精，还是个白板精。小洛儿，你行啊，随随便便就找到了小青云的精英怪。师傅，你见识啊，他哪里看起来像妖怪啊？那不然还像什么？我看不出来啊。这很明显杀手了，老大。杀手？我叫你找到诸葛叫我，不是让你找到杀手叫我。诸葛，我找到诸葛杀手在这儿，你怪我喽。 是不是当我不存在啊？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？找死！你们哪招来的？这是元婴修为、啊。元婴。 此人对我君黄山极为重要，如果你可以即刻收手，我君黄山必有重赏。重赏？多少钱、啊？喂、哎，你没有搞错啊！啊 <laughs> 王长老如果愿意即刻收手，我定送上五千灵石。五千？小海，你才值五千啊！看来王长老已经做出选择。择你个君黄山了，五千灵石我拿来塞牙缝都不够，一口价。 一百亿，看到没有？我一百亿，你敢耍我？我不耍你，我耍谁啊？好，既然王长老不愿意收手，那就休怪我徐某不客气。徐今天，你就不怕挑起君皇山和灵剑山的战争吗？只要杀掉这在场的所有人，就没有人知道是君皇山干的。许许许许 不怕挑起君皇山和龙剑山的战争吗？你要杀掉这在场的所有人，没有人知道君皇山干师傅，咱们小青云宝物可真多，这在外面这么稀有，这里居然到处都是。九师妹，你输了。 大师兄的灵凤鹰眼真的是太厉害了！少拍马屁。你就不怕挑起山和山的战争吗？王五在小青云，对啊，不行，我得去处理一下。小师妹，你跟我走。哎，五师姐打许静天不就跟玩儿一样吗？用得着我们帮忙吗？我不在乎什么许静天，我是要去处理王五。你想想，小青云有多少灵果、啊？王璐。 你这个搅屎棍子，你敢耍我、呃？ 徐长老，你本应镇守君皇山通天阁，为何出现在此？大将军，属属下知罪，但海云帆的存在必定会影响您的地位，也会影响君皇山的百年根基，此人绝不能留。擅离职守，该当何罪？擅离职守，其罪当诛。既然知罪，那你去吧。 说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君黄山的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大将军！我君黄山军令如山，尔等既然对他效忠，那也随他去吧。 师傅，他从头到尾正眼都没有看你一眼啊！他从头到尾也没有看过你。你放心，碰到这样的高手，其实还是有招式可以对付的。嗯，回头我教你灵剑派的猛虎落地式。哇，就像那个迅速跳到空中落地，然后说声大爷我错了吗？是不是？那是你自己的招式，你别教我给我们灵剑派好不好？总之啊，以后碰到他，跑就对了。小海。 这就是你们军皇山的仇家呀，是不是也太……不好了，师傅，追！ 为什么不杀了我？为什么还留着我？你今日不杀我，终有一日我会亲手杀了你。就凭你那些软绵绵的法术吗？本人以为你在灵剑派待了两年会有所长进，没想到，真令我失望。 你是不是真以为我不敢杀你？那你杀一个试试！我不管海云帆之前是什么出身，他现在是我们灵剑派的弟子，敢伤我弟子，就要付出代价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要替这废物出头喽？ 才正，好，那我就卖你面子。至于你，凭你的资质，再修炼一万，也不能伤我分毫。我亲爱的弟弟，你就留在这边虚度余生吧。看你往哪里跑，五师妹，小安，小安，小安。 张海，君黄山的许长老死在小青云，海云帆重伤。这次试炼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海天阔突然出现，我等也始料未及。待我和九师妹赶到的时候，许敬天已经被他给杀害了。谁能把之前的情况说一下？ 方师叔，当时在小青云，突然出现一团黑雾，我们被人偷袭，然后就昏过去了。醒来时，人便已在玄云堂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弟子实在不知。真真的不知道。王洛，你也什么都没有看到？是啊，我当时也是很很迷糊的。满口胡言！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搞了什么小动作吗？小,小动作？ 岳云的求救符为什么会出现在你的手里？呃、啊，那是因为我当时你不就是想在小青云试炼当中一箭双雕吗？既拿到朱果，又想利用求救符召唤王五，解决海云帆的危机。但是结果呢？如果不是长老们及时赶到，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更严重的后果。你以为君皇山那帮鬼鬼祟祟之人，整天在我们灵剑派周围转悠，我们这些长老当真不知？我们只不过是按兵不动。 打算引出黑衣人背后的主谋，结果因为你私自行动，害得海云帆险些丧命。试炼不是儿戏，稍有差错就会全军覆没。好了，王璐应该已经知错了。你方世伯说这么多，只是想告诉你，既然你们已经加入了灵剑派，我们自会保你们周全。你们也要把灵剑派当成家。这话不仅是对王璐说的，也是对你们所有人说的。 那既然大家都已经知道事情的经过了，不如先让他们回去休息吧。等一下，朱琴，你是不是有话要说、啊？我，我入门才两年，我什么都不知道啊。 那你应该解释一下，君皇山的人为什么会在小青云出现？掌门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贪图小利。但是许今天以我父母的性命相要挟，如果不帮他，他就会杀了他们。我也是被逼无奈。掌门，我知道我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掌门。三师弟，背叛师门。 谋害同门，该当何罪？按照《灵剑律典》，应当逐出师门。照做吧。掌门，掌门，我认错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看在大明国的份上，看在看在我师傅的份上，师傅，不帮我说句话啊，师傅。掌门，我觉得朱晴只是一时鬼迷心窍，既然他已经知错悔改。 不如就给他一次机会，换一些别的惩罚吧。好，你会为他求情？百善孝为先嘛，他父母受到了威胁，别说是他，换做是我，我也会这么做的。他虽然是卑鄙的，但也是被逼的。咱们灵剑派不是一直想要树立一个有教无类的形象吗？那就正好拿他当典型，给他一些小的惩罚，让他继续留在师门。 好让九州大陆都知道，咱们灵剑派是海纳百川的胸怀。说得好。